大家好哈，来介绍一下哈，你的在做这个影片的时候，你可能有需要一些配乐，好，那到底我从哪边可以取得我的这些合法可用的声音，来做我影片的配乐哈？那第一个，首先你必须要先登录你的这个 YouTube 的频道哈，我登录我的 YouTube 的频道了哈，登录我的 YouTube 频道之后呢，接下来呢，你必须要先进入YouTube 的工作室，YouTube 工作室，你就点这个你的抬头，然后 YouTube 工作室，那 YouTube 工作室进去之后呢，界面会稍微不一样，稍微不一样，那我这个频道呢，目前是空白的，如果你是已经有你有上传影片的话，这边会看到你的影片的内容。那在你的YouTube 频道的这个工作室这 Studio 的这边左边的地方往下会有一个叫做音效库的功能。那音效库的功能就是今天我们要介绍的这个，你可以下载使用的一些合法的音乐的地方那通常我习惯会用左手边这里，搜寻或筛选音乐或者点一下，我因为这里面音乐非常的多我通常会用例如说不需要注明出处，拍摄因为我比较懒有些音乐你要用它，你要在影片上注明出处觉得不用注明出处，你就可以不用注明，但是 YouTube 可能会帮你注明，但是你自己不用注明再来我可能会搜寻它的情境，例如说我今天这影片是什么样的心情是平静的还是开心的还是快乐的还是悲伤的好，我选开心的好了好，套用。那再来我可能会选这个音乐的类型，这个选不选都没关系你自己可以决定我可能选的是节庆好了那套用。那它就会帮你过滤像这过滤完之后就很少这就2首那换一个好了，换一个好了，我们选一个类型比较多的再点一下类型例如说古典古典套用。好，那接下来这边我习惯会用长度来做排列我点一下这长度，它会由时间长排到短，会由时间短排到长。那为什么我会用长度排列我会看一下我影片的长度大概是多少，那我会调近似那个长度的那目前有出现下面这些，它是它过滤条件它根据上述3个条件去过滤的一个状况那接下来就是我要我的长度，举个例子，假设我这个长度是2分23秒那这边有它的宣告我点它会告诉你说这个授权的范围在哪里那它例如说它可以任意使用这个音轨，包括盈利的影片但是不用注明出处但是 YouTube 会帮你标注了好，那再来就是前面这边可以先听一下，好，先听一下是不是你想要的东西如果是的话呢，就下面这按下载甚至你可以加上我的最爱加上星号这样子的概念那我现在已经下载好了下载好了那下载的这个档案，你就可以把它放到你的编辑软体去去把它加到你的音轨当中变成一个你的影片的配乐那简单就这样介绍好，我们下回见。